这里是中国古都，中国古都天下大同，一个藏着世界奇观与烟火人间的云中之境。这里是塞上绿都，美丽朔州塞上绿都，一个享有匠心木塔与铁血关城的塞上福地。这里是自在新州，康宁福地自在新州，一个融汇庄严信仰与四意驰骋的自在秀容。这里是锦绣太原，唐风禁韵，锦绣太原，一个碰撞传统美学与现代艺术的锦绣晋阳。这里是晋商故里，晋商故里，家国晋中，一个传承晋商精神与晋商之魂的信义之城。这里是阳光山城，一城阳光，全样太行，一个承载忠义故事与质朴回味的阳光山城。这里是汾酒故乡，汾酒故乡，英雄吕梁，一个飘荡千年酒香与盎然生机的向往之城。这里是大美太行，山西长治，壮美太行，一个诠释太行雄奇与太行秀美的上档彩带。这里是康养之城，东方古堡云锦太行，一个集合东方古堡与生态保护的诗画人间。这里是临汾老家，寻根铸魂悦生活，一个充满黄河光辉与根祖归属的临汾老家。这里是关公故里，关公故里尽是好运，一个传递七彩绚烂与仁义礼智的好运之城。美好中国，幸福旅程，历史很远，山西很近，现在就出发，去享山西好风光。